熬了点粥，媳妇儿现在发烧呢。前几天不说孩子感冒嘛，然后发了3天烧吧，然后就退烧了。本来想领他上医院来的，结果那个最后一天发烧那天，人家医院休息，就没去上，也没给他检查。然后这孩子就好了，也没领他去。等孩子好了，第2天，我媳妇儿就感冒了，但是她没发烧。然后今天她正好休息，就上医院，寻思开点药，就让人家搁那儿直接就给那个关到小屋里头了，隔离了，完给她测，最后是新冠阳性，完然后回家之后开始发的烧，现在搁这屋发烧呢，给他熬点粥，感觉应该就是我儿子，他搁学校应该是有同学得了。因为给那个孩子请假的时候，那老师还说呢，你领他去检测一下，看是不是那新冠吧。然后也没测，也不发烧了，然后就上学了。应该就是他们学校有那个得新冠的，这回都给招上了。里边挺热呀。那个搁家感冒呢。非得让我们出去吸新鲜空气。正好我女儿要上商店买东西，我说走去，她这还非要开车。这开车能吸着啥新鲜空气了？出来就能吸着啊？你都要买啥呀？妈妈给我发好几个给买。我媳妇儿自主搁家隔离，得隔个4天吧，才能出屋。推车啊！我有点明白了，这让我跟我姑娘出来，这哪是吸新鲜空气出来呀？这不明显让我算账呢吗？让我付钱来了，这是。花了5000来块，怎么感觉有点上当的感觉呢？我说跟你们出来，怎么又感觉有点像上当的感觉呢？上当是啥？这让我出来不就让我花钱来了吗？没有。给个500块钱的购物券给你吧。对。你看他又得着了。